今天我们试一下，看用这3块太阳能板能不能启动这台电动车上的这个车载空调。这个空调用的是直流电，这个太阳能板正好发出来的也是直流电，这一块就是 15.8 伏，中间这块大的40多伏，然后这边这个小的也是14点多伏，3个串联起来正好可以达到这个空调使用的电压。我们先做一个架子，把这个3块太阳板给它固定到这个车的车顶上面。这3块太阳板功率加起来一共是400瓦。大家说这4块太阳板能不能把这个空调启动起来？做的这个放太阳板的架子是斜着的，不是平放的，因为斜着这个效率会高一点。我们这个车子也不准备这个上路行驶了，所以我们做的是斜对着太阳，这样放会比平放的发电效率会高，发出来的电多。如果我们车子需要上路正常行驶的话，这个太阳板还是要平放安装的。因为这台车我们是固定放在这里的，不会上路行驶，所以我们斜着放，让这个太阳能板发电效率达到最高。现在呢，我们太阳板已经放上去，把它给固定好。有朋友问我拍视频用的什么手机？新手机拍视频就是清机，这台苹果13就是在转转上买的，比新机便宜1900多，省下来的钱都可以买个电动车了。而且转转是个官方验二手平台，每台手机都经过工程师全面检验，比一般的二手要靠谱。上面的平板也挺划算的，推荐你也去转转。太阳能板固定好之后，我们现在把它们串联起来，串联之后就剩2根线正负极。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效果。测一下这2根线的火花不是很大，应该电流不是太大。我们测一下这个电压是77伏，77.9电压。我们测一下这个电流，因为现在已经是下午了，太阳不是很大。我们看一下电流有 2.3 安左右，这个是短路电流，电流也不是很大。把这个太阳板调整了一下角度，正对着太阳，电压有81伏。然后我们再测一下这个短路电流 2.4 安。这个是车上面这个空调上的2根线。我们现在把太阳板接到这个空调上面，看能不能带得动。用望远表确定一下这个正负极，不能接错。好，我们现在接好以后呢，这个车子的电瓶先把它给拔掉，这个是连接车上电瓶的这个插头，我们拔掉，打开这个空调，空调已经启动了，但是这个空调这个电压一会儿有一会儿没有，这个压缩机好像启动不了，吹的风是不是冷风？启动是启动了，但是这个空调是不制冷的，吹出来的是正常风。然后我们把这个空调和太阳能板连接到这个车上的电池，插到这个电池上面，先让这个电池和太阳能板一起工作，把这个空调正常运转起来之后，再把这个电池的电给它断开，看这个空调能不能正常运转。现在这个空调已经正常运转，开始出这个冷风了。我们拔掉之后，发现这个空调突然间就关机了，看来这个太阳能板还是带不了这个空调。现在太阳快要下山了，这个太阳光不太足，带不动也很正常。我们等到明天试一下，看能不能带动。这边我们直接接了一个太阳板，直接接了一个插头，直接可以给电动车充电，不需要任何控制器，因为这个电压是足够给60伏电瓶充电的。我们这台车呢就是60伏的电池，它的电压有差不多80伏，所以给60伏的电动车充电还是相当可以的。我们找一个这种充电器的检测仪，看太阳板直接给电池充电有多大的电流。我们插上这个检测仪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功率不太大， 0.7 安电流，40多瓦。我们第2天这个太阳大的情况下有300瓦， 4.9 安，差不多5安的电流，这个电流还是相当给力的。空调不知道能不能带动，但是这个充电还是蛮可以的。大家说这个空调能不能启动这个电流？5安左右的电流能不能启动这个空调？